生活里面呢有很多生活的环境的演变，刚好现在有垃圾车来，所以我们就可以来唱一首垃圾车的歌。预备开始，跟大家进来倒粪扫，倒粪扫，倒粪扫，大家进来倒粪扫，倒粪扫，倒粪扫，大家进来倒粪扫，倒粪扫。好，这一首呢唱完之后，小朋友就会爱上，会好习惯把垃圾丢到垃圾桶里面。